当你拥有一件法式白色衬衫，就能轻松搞定春夏天的各种搭配。夏天的时候可以搭配牛仔包臀裙，搭配牛津皮鞋，非常的显腿长，青春又活力。长袖衬衫还能防晒，这一套清爽又耐看。家里如果有背带裙、背带裤的话呢，也可以跟法式衬衫搭配在一起。卡其色的百褶长裙自带复古的气息，所以搭配了贝雷帽和复古的小包包，这一套看着乖巧又有文艺范儿。不喜欢露腿的小姐妹可以用牛仔长裤搭配，一定要穿上小红鞋。出去旅游的话，可以戴一个草编帽，背上红色的包包，白蓝红的经典配色真的非常耐看。想要显贵气点呢，可以拿出这种背带小黑裙，春夏过渡的时候可以搭配长袜加牛津皮鞋，这一套呢就是精致贵气范。法式衬衫也可以叠穿小马甲，搭配学院风的长裙和帆布鞋，戴上一个黑框眼镜，这样子就是妥妥的学院风。春天是牛仔的季节，搭配牛仔外套一样好看哦。选择一个棕色的百褶裙裤，搭配骑士长靴，这样一套填装带裤，出去旅游拍照肯定很出片。最后几套也是简单有亮点，长裙搭配披肩，拿上小红包，穿上小红鞋，这样一套也是落落大方的，通勤穿也很适合。春天如果早晚穿搭，搭配牛仔长裤，穿上针织衫，来双帆布鞋，戴上鸭舌帽，这样穿着是不是还有点韩系甜妹的感觉？像这种夏天人手一条的短裤，也可以和法式衬衫组合搭配。卡其色的裤子就用棕色系的包包袜子做装饰，清爽有活力。不得不说，白衬衫真的是全能百搭。